这是我见过最会吃生烟的女人，一年吃掉的生烟加起来可以堆满3座游泳池。开始了，这个名叫小美的女人晃晃悠悠地从楼上下来，又开启了一天的觅食时刻。只见小美环视了一周她的甜品王国，竟提不起一点兴趣。闷热的天气让小美食欲大减，很是烦躁。眼看小美热得大汗不止，喝水解渴也不见效果，小美只好打开冰箱乘凉。这时小美竟然看到冰箱里有2只鲜活的龙虾，脖子上还挂着2个吊牌，一个叫小青，一个叫小红。只见小美一边咂嘴，一边暗暗地嘀咕道：被我看到也是你们的福气。小美侧耳倾听。什么？你最大的愿望就是被我吃掉？那怎么好意思呢？说着，小美开心地拿起龙虾就往厨房走去。这时即将要出现我们的新嘉宾，小美的父亲大山。只见大山倒入干辣椒、桂皮、香叶、蒜粒、姜粒，还有鲜彩椒，再加入适量的醋、酱油、红油和白砂糖。这是大山师傅做一辈子生腌所得的秘方。咱们点点赞，争取让更多的人看到。最后加上一点香菜，爱吃香菜的小美顿时露出了欣喜若狂的表情。接着，这位西餐服务生把生腌放进冰箱，需要腌它7七49天。7 hours later， 只见小美戴好手套准备开动。天哪，这龙虾指定是来报恩的，肉也太多了。看着小美大口朵颐，小编我都忍不住直咽口水。看那晶莹剔透的色泽，配上龙虾鲜甜紧实的肉质，再加上这秘制的灵魂腌料，妥妥的海鲜冰淇淋。只可怜小编肠胃不好，否则都得炫他5、6、7、8个。这海鲜生腌又称为潮汕毒药，因为它越吃越上瘾，越吃越开胃。夏天和生腌简直就是绝配。一时生腌一时爽，一直生腌一直爽。这美味的生腌，小红丝毫不比上个小青逊色。小美沉浸在生腌的美味里无法自拔。不到一会儿，这美味的生腌就被小美消灭殆尽。只见小美心满意足地摸了摸肚子，立马模仿起了葛优躺。回来啦，阿美。这时，买完东西回家的小帅突然看到眼前的一幕：我的宝贝柳红、柳青，你把它给吃了。